大家好，今天要来开箱的是艾迪达的鞋子，那我马上打开看看，这次我买到什么？有艾迪达、猿人还有 Neighborhood 三方去联名推出的一款鞋子。那这款鞋子是艾迪达的 POD 3.1，那马上打开看看。这边是黑色的一面，然后这边白色的一面，这就是艾迪达 Ape 还有 Neighborhood 三方联名的黑白阴阳鞋，是不是超帅的？然后它后面这个地方搭配的是 Boost 的中底，穿着的感觉是非常的舒适的。然后它后面也有3个品牌的 logo， 那还有前面最重点的是就是这个黑白阴阳的搭配，然后白的迷彩，黑的迷彩，然后上面有猿人头，还有 Neighborhood 的那个葫芦头。那侧面有3D 的鲨鱼，然后里面白色界面的艾迪达的标志的3杠，鞋带这里也有它的一个品牌的 logo， 那它还附上了一个白色的鞋带，是用黑白搭配的棋盘做设计的鞋垫，那上面也有品牌的字样。那你喜欢这次的影片吗？请留言跟我说，记得订阅跟分享。